都不知道能不能活着回来。打进兵，为国为民死而无怨，但是为高俅父子卖命，那真是死不瞑目了。这，我们奉高太尉之命，先救人后剿匪，你迟迟未做攻击的决定，到底想怎么样？救人重要还是剿匪重要，都重要。插翅虎非等闲之辈，他应该知道我们在这儿调动兵马，太尉之计，根本不了解军情。 你敢指责太尉，你打算怎么办？我决定孤身前往。林冲，林冲，你有违反他的命令！好一个豹子头林冲，你竟敢只身前来！好，我就单独会你会。 焦作不迁，话多不甜，你想怎么样？说，林兄战危，未免祸及你我无辜的兄弟，只要你放了高衙内，我林冲保证朝廷不再追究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哎，各位兄弟，如果林冲今天把我给杀了，马上放了高衙内，不许报仇。哎，我并不想跟你决生死。 只想分出胜负，十招之内打不掉你的兵器，就算你赢了。好，你能把我打到双脚落地，就算你赢。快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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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成样了，我保证朝廷不再追究这件事。放人！走，不要推我！哼，衙内，林冲，你为什么不把他给杀了？我们有言在先。我听不见，我现在听不见。你已经打赢了，为什么不把他杀了？快扶衙内回府休息。是。什么？你不杀他？好，我杀他。不可以。去死啊！你啊！啊！流血了！豹子头林冲，不错，不错。只要你肯放人，我林冲保证朝廷以后不再追究。程样，做了一整天，总是没办法把下联对出来。
我看你是练了一整天的武功了。没有啊，我刚才是坐累了，才起来舒展一下筋骨的。我的武痴大哥，我不是不让你练功，只是文武双全不是更好吗？这样吧，来，你文采比我好，你坐下来，你帮我对啊，来。明朝共岁青云志，今夜结成并蒂莲。哇，对得太好了，上联豪气干云，下联，哎，娘子，你觉不觉得下联太儿女私情了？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，难道说夫妻之间的事就这么不重要吗？你知道吗，今天晚上是啊，今天是初一。哦，原来你就写这副对联来提醒我的。娘子，真是对不起你，我平常只顾着练功习武，把你冷落闺房了。好，我这就答应你，今晚一定鞠躬尽瘁。少爷，太尉的寿辰快到了，我们要准备什么礼物？你去买一些贵重的饰金给太尉送过去好了。哦，是。哎，贵叔，等一等。娘子，我们家里不是很富有，而且我也不想靠逢迎拍马升官发财。贵叔，你去帮我买一些上等的寿面，派人送过去就行了。啊，是。沧州县令500两，福州教尉600两，礼部尚书1000两。刑部侍郎2000两，禁军教头林冲寿面一盒。寿面，打开看看。是。不是抬举。今天是老夫80大寿之喜，很高兴各位专程为老夫贺寿，所以特地准备了鱼形节目给各位欣赏。老夫又家传着压日宝刀，趁今天大寿让各位鉴赏鉴赏。明明是巧取豪夺得来的，居然还说是家传之宝。应该要配高人，你们说对不对啊？陆谦，有杀气！好，祝太尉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哇，这是好功啊！赐座，谢座。陆谦用了13刀雕成了一个寿字，要不是抵挡刺客，就可以少用2刀。林冲，你跟陆谦比试一下，看看谁高谁低。回禀太尉大人，如果论刀法，当然是陆兄技高一筹。照你的说法，其他的武功就高过陆谦了，是不是？大人，在下并无此意。谅你也不敢。如果陆谦不是出身卑微，就不会在我太尉府当一名护院。可是我看他的武功不在你之下呀，你敢不敢跟陆谦比试比试？太尉，林冲教头18般武艺样样皆精，在下甘拜下风。请太尉收回成命。俗话说，真金不怕火炼。你是不是不敢啊，林冲？请陆兄赐教。
林冲，没想到你这么小心眼，你跟陆谦都是我的爱将，两虎相斗必有一伤，老夫怎么舍得你们相斗呢？啊，跟你开个玩笑罢了，何必那么认真呢？坐坐坐，坐下。林冲，你是不是不服气啊？你是怕跟老夫讲？难道说你是敢怒不敢言？天下百姓都是如此，丞相大人是话中有话，百姓就是敢怒不敢言。如果民间的积怨能够及早化解，今夜行刺之事就不可能发生。我只是皇上身边的一个闲人，职责这是保卫京城。丞相大人，你统帅文武百官，民间有积怨，不知道谁的责任比较大呢？我自问已尽全力，可是应付那些贪官污吏，我却是束手无策，实在是有愧于民。如果那些刺客是针对我而来，他们为什么要潜入太尉府呢？难道说他不认识路？哼，奇怪，奇怪啊。好，今天是我大寿之日，不谈正事。来，大家敬陆谦一杯。来，好，来，陆兄，来，我们敬你一杯。从前有一个小国，全国水源只赖一口井，可是井水有毒，喝下去的人都成了疯子。有一天来了一个侠客，他没有喝这井水，反而被人家视为疯狂。此时这位侠客除了离开之外，就只有喝那口井水了。我是绝对不会喝那井水的。那你还是离开官场吧。难道真的没有两全其美的办法了？妾身只是要你知道，你去哪里，妾身就跟你到哪里。菩萨在上，祈求国泰民安，除此之外祈求夫君平平安安，无灾无难，我俩平淡度过此生。快跑！小丽，你来了！小丽，你来了！快救我！大宝在哪里？自从林冲派大兵冲动山下山之后，就没到现在，连一个小子都没找到。你们说林冲该不该打？该打！该不该杀？该杀！那你们谁去帮我把林冲给杀了？谁呀？谁呀？哎，他像林冲，别打啊！小一点，眼睛圆圆，嘴巴扁扁，好可爱哦！可是我一不小心啊，咻的一下跑到这儿就不见了。哎，可能跑到姑娘的裙子里头去了。哎呦，那就让我见一下小屁屁吧。哎，姑娘，你让我看一下小屁屁。姑娘，你这样太狠了，小屁屁就躲在你的裙子里面，你会把他弄死的。你还让我看小小屁股呢？你不错了吧？哎，让开！这个师傅喝酒的功夫好厉害啊！真的？对呀。看看去。不行，岂止喝酒的功夫厉害？怎么样？他的武功更厉害啊！身子一甩动，哎呀，树叶通通掉下来了。向导啊，不如你也过去看看吧，我在这儿解签等你啊。好。
啊！狂风扫落叶。先起来啊！哎，哎，站住！哎呀，好重啊！我这只禅杖有150斤，你们抬得动吗？不如这样，我先叫你们先全绑了。动如涛，静如月，流氓神拳！拳如电，气如虹。果然是高手。是货。可惜脚法欠灵，下盘又不稳。谁在说话？不是我。你知不知道我的成名绝技是千斤坠？哎，大师，请恕在下直言。对，千斤坠固然是一绝技，可是练成之后，对拳法之身眼手部四合八法就有所障碍了。什么3366、4488的？我是在给你讲招数，不是给你讲数目。是是是，大师说的对。敢问大师师承何处啊？我是打架派的。啊？打架派？那又是哪一个门派啊？我的功夫是打架打多了学回来的。起先呢，我被别人打得半死，后来我把别人打得半死，我就这样天天去打架，摔得越痛呢就学得越快，所以啊，我是打架派的。我的师傅呢就叫半死。哈哈哈哈，大师字字玄机，令在下佩服。哎，你到底是在服我还是在臭我？哎，大师你不要误会，大家都是习武之人，恕在下直言，武学之中有分上乘和下乘，要学得上乘，就要在武学原理上面钻研推敲，知行合一，自然就会百尺竿头更进一步。我这可是为大师着想啊！哎呀，你唧唧歪歪、转弯抹角的，就是骂我武功下流嘛，是不是？哎，大师你又误会了，我是说下乘，不是下流。不过也有人由下乘着手悟出上乘武学的，其实是万法归一，一为二，二为一。我不管什么1234567啊，我给你打过了才知道谁厉害。哎，大师，哎，少爷滚蛋啊！什么事啊？哎呀！在下说大师下盘不稳，正是此意。我刚才突然的收招，就是不想打到你，你竟然还敢收起我！这经历呢？少爷，你不要再跟他谈武功了，少奶奶被人非礼了。什么？嗯，这是我的地盘，什么人敢在这捣乱？傻屁屁呀！哎，傻屁屁，你快点把小屁屁还给我！少爷，没事吧？没有关系，小屁屁。大胆狂徒！啊，衙内，林冲，你干嘛抱着我的妞啊？啊，她是我的妻子。我听不见，你怎么会有这么漂亮的老婆啊？啊，太嚣张了！你简直侮辱你父亲太尉的声誉！你这无赖，赶快去买副棺材，准备受死，要不下来让我打。我才不下来，有种你上来啊！上来打我啊，笨！和尚，你不要过来啊！哎呦，吓死我了！我胆子很小的。救命啊！哎呦，流氓神拳！哎，
烦死和尚，有种你过来打我啊！大师，让开啊！大师，衙内若有不对，小吏代为赔个不是。什么？我有什么不对啊？谁家的老婆长得漂亮？太尉高俅的儿子，你就放过他吧。皇帝的儿子也一样。林兄，小弟改日再专程谢罪，不敢当。哎，大师，多谢大师相助，我傅林冲身在官场，实有难言之隐啊。原来八十万禁军教头，林冲就是你啊！我是花和尚鲁智深。啊，威震关西的鲁提辖跟大师是什么关系？有什么关系啊？那就是我。没想到我的名气也有那么响哎。鲁兄，看你们五逢知己，不如请大师回家一聚。嗯，好啊，好啊。鲁兄，嗯，我家这边走。哦，好，走，行。爹，好疼啊！爹，林冲刚才在大殿上说你没有学问啊，他说你只会拍皇上马屁，才当得上今天这个太尉啊。孩儿不服，去骂他。他竟敢叫那个花和尚把我打成这个样子！不去，你说。爹，我好疼啊，我受不了。今天的事是衙内不对，衙内好了，我知道。我不管了，爹，你怎么这样嘛？上次林冲放手三贼，你吭都不吭，现在又在背后骂你，又把我打成这样，你都不生气，你一定要帮我出这口气呀、啊！好了。不许胡闹，刘谦，去替我查一查那个和尚什么来头。世上只有办法。好。哎，大师，你怎么会出家的？哎，提起这种事我就一肚子大便。我告诉你说，我原来也是做官的，可是啊，后来我有些事情看不惯，得罪了不少小人了。哎，林冲啊，我看啊，你也不要做官了。像你这种个性啊，怎么会受那些小人的气了？现在朝廷中人啊，每个都是坏人，根本就没有好人了。那可不一定，丞相就是个好官，还有太尉高俅手下的陆谦，他也是个英雄豪杰。月有阴晴圆缺，此事古难全。只不过好人少，坏人多罢了。所以说嘛，我看现在好人是越来越少，坏人啊是越来越多。说得对，所以我们这些好人就更要团结了。哎，说到团结啊，我就顺便跟你提一提啊，我有批兄弟啊，他们现在在梁山，专门劫富济贫，替天行道。梁山的人始终是山贼，为世所不容的。哎呀。现在的人啊，都把好人当作强盗，强盗当作好人。这高俅太尉啊，就是强盗中的强盗，所有的老百姓都是这么说的。你现在得罪了他的儿子，可有的罪受了。我看太尉不是这种人。哎呀，你想清楚啊，如果他说话不看人的话，肯定是屁眼大过心眼，一定不是好人。怎么，被我说中了？哎，今晚只谈武功，不论朝政。哎呀，今晚不说，什么时候说？他儿子调戏你老婆，他老爸的权力又那么大，你以为你这八十万禁军教头很了不起啊？有个屁用啊！如果他明天再调戏你老婆，你还能忍吗？这尿尿可以忍啊，我们做男人的。这种事情怎么能忍呢？你不要以为我这做和尚的不知道。够了！我对不起啊，我说话越来越大声了，我自己罚一碗啊。哎，你今天说的那个什么四四八八、三三六六的。真的是有用啊。哎，你以为我只是说说而已啊？当然有用了，我平常啊就写了很多的武功心法，我借给你看。哎，不必了，我又不认识字。那说了有什么用啊？有，打就行了。嘿，嘿，嘿，你们俩在干嘛？我们现在在握手，等一下就要睡觉了。哎，是啊，难得你这个武痴碰上另外一个武痴，好吧，
今天晚上你就陪大师睡好了。啊，好。不过你们要答应我，不可以打架哦。好。早点睡吧。嗯。好。哇，我如果有这么一个好的老婆，哎，怎么样？我马上就不出家当和尚了。哎，我们再来打。哎，用讲的就行了。你只要记住，上乘的武功呢，一定要以小胜大，以退为进。如果我跟你打架呢，你的力量比我大，那我就先退，然后用你的力量来打你的力。废话。哎呀，你后面有道墙，我看你怎么退。哇！啊！为什么不打了？不要打了，睡觉了。睡什么觉？不行，我要再试试你的以退为进，真的有这么厉害？为什么这样？少奶奶，这不关我的事啊。大嫂，你走啊。早。我为了怕把你吵醒啊，所以特别叫你老公到这儿来练功啊。哇，没有想到这个地方这么大，打起来真痛快啊，不像在房间里啊，每一招啊都要小心翼翼的。林兄，你说是不是啊？你们俩也不吃饭也不睡觉，想要当神仙呢？哎呀，你不提我倒忘了，我肚子好饿，我先去吃饭了。给你。我也去吃饭了。我不是反对你交朋友，不过今天晚上你要回来睡觉。今晚是初一啊，十五。不是，我是怕你整天跟他打架把身子搞坏了。十五十五，老是想着十五。哎哎哎，你刚才在跟你老婆讲什么十五啊？你不是一直在跟我讲什么四四八八三三六六的？不是了啊！你把我当傻瓜？你知道我为什么叫鲁智深吗？我脑子里面的智慧啊，不知道有多深，粗中带细。你不要以为把我给吃定了，动不动过招就留一手，你是不是看不起我？好，我下次跟你动手的时候一定会全力以赴的，可以了吧？吃饭了。哼，你要这样子才叫兄弟嘛。看你心不在焉的，又想出去打架。不是，现在还早，我想到大师的房里去跟他聊聊，好不好？不好。我求求你吧。求人家有坐着求的吗？喏，你现在就当我跪着求你，好不好嘛？那怎么行呢？要跪就要真的跪下来，我才让你去。男儿膝下有黄金的。好吧。大嫂，大嫂，我跪下来求求你，我跪下来拜托你，我快要发疯了。你让林兄到我房间去跟我聊聊，要不然我真的会生病的。您快起来，您别这样，小妹我实在是担待不起。好，那你是答应我们了。林兄，赶快到我房间来。我有好多事情要跟你聊，要请教你啊！走走走！哎，你们两个什么事？不要打架啊！知道了。喏，臂力呢是有限的，心力是无限的。如果你越是想用力，就会越变得有心无力。若要适合以退为进，就一定要用心力。哎，躺在床上讲，当然不必用力了。如果你不跟我痛痛快快的打一场，我是绝对不会相信你那一套的，鲁大哥。我答应过我娘子，今天是不会下床的。哎呀，想不到你这么怕老婆，没用。这不叫怕老婆，这是尊敬。怕就是怕了，他眉头那么一皱啊，你就怕了浑身发抖。他说一啊，你绝对不敢说二。我说不怕就是不怕嘛。好了，如果你不怕，你现在就下床跟我来打一场。早点睡吧。不怕，还敢说不怕不怕？好了好了，
我也不逼你了，我们早点睡好了。嗯，晚安。有人骂老婆，好可怜哦，我没有老婆怕。你不用再激我了，打就打，来呀。那这样好了，哎，我现在跟你比掌法，哪个先被打到床下去，就是输家。可是千万不要发出声音来啊，免得吵到我娘子睡觉啊。我知道了。哎，嘘，哎呀，哎，喂，不要那么大声啊。哎，怎么这样睡觉呢？哎呦，看我的流氓拳法。我们说好了比掌法，不是比拳法的。哎呀，掌法拳法还不是一样。哎呀，他们俩这么大了还像孩子。哎呦，这什么地方？怎么这么像啊？原来是大嫂的房间。对不起对不起，我现在回去睡觉了啊。哎，这边右边啊。哦，哎，大嫂你放心，我明天就要徒弟把它修好。晚安了。哎，快点睡觉。好好，我知道我知道。哎，没想到睡成这个样子啊。哇，撞得好厉害啊。嗯，这么快就睡着了啊。我也去睡觉了啊。你睡哪一边呢？啊，对呀，我应该睡这边。睡这边。大嫂啊，真的要我洗澡啊？你多久没洗澡了？没有多久啊，大概有几个月了吧。大嫂，我是不是真的很难闻，真的很臭啊？臭男人，臭男人，不臭怎么当男人呢？我看我还是不要洗澡了，洗完澡不臭我就不是男人了。好了，委屈你了，赶快去洗吧。好吧，好吧。练完功一身臭汗，冲个热水澡，还真舒服啊。对啊，林兄啊，我没有想到你的练功房是这么大，洗澡盆也是这样大。我以为啊，在河水里面洗澡才是最舒服、最痛快，没想到在澡盆里面洗澡也是一样舒服、一样痛快。只要你喜欢就好了。哇，洗得好爽啊。我游过来，我再游过去，我再翻个跟头。我们来潜水好不好？好啊，来潜水。我的疯魔杖法一使出来就会狂性大发，心神大意，连我的祖宗都不认识了。我看这次比武我们就算了。哎，大师，你怎么跟我一样婆婆妈妈的？其实要分出以退为进高还是以进为进高，要打过才知道。万一我失手杀了你，那该怎么办呢？人生得意知己，死而无憾。好，那我们就生死相搏，绝不留情。哇，今天的菜都好漂亮。是啊。好，就这两个。少奶奶，少奶奶，少爷又在跟和尚打架了。哎，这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？不是啊，他们签了生死状，正在飞檐决斗。Hey!
林兄，好，你那一招舍身取义，这样为我牺牲，真是够胆识。我对你是五体投地，大师，不，全体投地。大师，我相公他就是这点傻的可爱，对朋友重义气啊。总而言之，我是服了你了。傻瓜，朋友之间有什么服不服的呢？回去吃饭吧。是啊。走。我他妈不要跟你做朋友了，我要跟你做兄弟。在上，今天我们结拜为异姓兄弟，今后有福同享，有祸我当。哎，那是个童子啊，有祸同当啊。嗯，看来啊，我比你多认识几个字啊。哎，林大哥，哎，鲁兄啊，你年纪比我长，应该你当我大哥。不对啊，我们以武功结交，当然是要以武功分大小了。你的武功比我高。当然你是大哥了。哎，你武功比我高，应该你是大哥。哎，不对呀，先跪者为帝。我们说好的先跪者为帝，这是规矩啊。哎，君子一言，快马一鞭，是你说先跪者为帝的？哎，是我先跪的。大哥，你这叫趴，不叫做跪。先跪的人应该是我夫君才对啊。大哥，来来来来来。其实我这个人是不分大小的，谁大谁小都无所谓啊。对啊，师傅，师傅，什么事？有一大堆官兵来抓你归案呢。我跟义弟结拜正高兴呢，什么人要来抓我？是什么人啊？是陆谦啊。陆谦，来得好，这个小子我真想扁他了。大哥，你还是到内堂去避一避吧。现在谁是大哥啊？陆大哥，什么事？弟妹，小妹有件事情想求你。弟妹，什么事啊？先到内堂去躲一下吧。啊，来，是啊，大哥，进去吧。进来，真的要躲啊？旁边，旁边，旁边站好。站好，站好。哎，站好，旁边站好，站好，站好，站好。哎，陆兄，什么事？林兄，这个罪犯是不是在这里？对，他是我义兄，你可否给我一个面子，放他一马？这么做我很为难呢。好。要抓就先抓我，我林冲是绝对不会让你把他给抓走的。这件事我很为难，不过我就交你这个朋友，请走。陆兄，你甘冒失职之险放了我一雄一马，小弟在此以茶代酒。啊，江湖中人爱交朋友，我对林兄是一见如故，如果再客气就是瞧不起我了。我一辈子个性迂腐，我一雄天天都说我。来，请，请。陆兄，你一表人才，武功盖世，却又在太尉府当一个小小的护院，实在太可惜了。林兄太抬举我了，我是一个粗人，不好名利之争，只好钻研武学。林兄是嫌弃我出身低吗？绝无此意。只不过，我最近得罪了太尉，而他又是你的上司。哼，士为知己者死，就算太尉他真要杀了我，我也要交你这个朋友。好，陆兄，你大仁大义，请受小弟一拜。林兄，陆兄，只不过是个陆谦，有什么好怕的？我就不相信他能够把我给吃了。哎呀，你怎么不说话呢？我知道你是怕我上梁山。人生在世，际遇不同嘛，我们兄弟俩志向不同。我只希望大哥三思而后行。哎呀，贤弟，你不要以为我不懂得做人的道理啊！你的武功我是服了，以退为进也是对的。
可是做人不一样，没得退的，一退呀就被人家欺负。现在满朝都是奸官，连皇帝都被高俅搞得糊里糊涂的。以你的个性，你不可能跟他们同流合污的嘛。这些啊，是经过我三思四思，我才跟你说这些啊，你要想想清楚啊。其实我也不想劝你做贼啊，我只是不想跟你分开嘛。我是贼，你是官，将来兄弟碰头了多尴尬，搞不好我还会连累你呢。想到这些我就心痛啊，我酒也不想喝了，睡也睡不好，山珍海味也不想吃了。哎呀，大哥，我们兄弟一场，还有什么连累不连累的？这次分手之后，不也好过了？我走了。呀，以后还是好兄弟。恭喜恭喜恭喜！哇，恭喜你啊！你真漂亮啊！啊，是吗？哎，恭喜恭喜！啊，老婆，你怎么还没有装扮呢？啊？怎么，我是你老婆啊？当然了。哎，你们有没有搞错啊？怎么有人通知我老婆啊？啊，有啊，已经挑好良辰吉日了。没你个大头鬼呀、啊！哎，媒婆，过来过来，给小奶奶装扮一下。哇，老婆，你还是真够劲儿啊！我不干了。要我答应嫁给你也不是不可以，不过呢，你也要有一点真本事才行，我嫁你才会嫁得心服口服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心服口服啊！老婆，你想嫁给我，又何必想这种鬼点子呢？是啊。那好，我们就先来比试拳脚。来，哎呦哎呦啊！没事没事，他真的好厉害啊！好，我们就再来比试兵器，兵器，兵器，哎，哎呀，哎呀，哎，没事没事，岂有此理！我现在就来跟你比内功，比内功，我用内功来震碎你的胸部！哎呀，哎呀，少爷，少爷，少爷。我们来比身高，比身价，比帅气吗？不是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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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他打人家脸了！哎呀，你怎么给打我们少爷脸了？少爷，少爷，他打人家脸了！我不玩了，打人呢！我不玩，我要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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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了。少奶奶，这怎么办呢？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这件事情绝对不可以让相公知道。听说丞相最近常常夜宴同僚，好像有不轨的企图啊。他拉拢各省各县的官员，想搜集对太尉不利的证据。他还召见禁军将领林冲。林冲是80万禁军教头，他的动向举足轻重。照你们的看法，林冲会站在哪一边啊？这个嘛，爹，爹，爹，我不管了，林冲又打我，我刚才经过他家，我也没有得罪他，他就一巴掌打过来，你看，你看打我这里啊，爹，他打我就是打你，他不给我面子就是不给你面子啊，爹，不要闹了。一定是你看上人家的老婆，对不对？对呀、啊，我是喜欢他老婆。如果我娶不到他老婆的话，这辈子我就不娶了，高家就要绝后了。我看他不顺眼，我要他老婆。他只不过是80万禁军教头而已嘛，你那个陆谦就可以取代他，爹。哎，你不能进去啊！我们少爷有事，非要拦着我，要不然我打人了。
在下求武，打遍关东无敌手，素养80万禁军教头豹子头林冲入宫。这位才是林冲哦。在下求武，打遍关东无敌手，素养80万禁军教头豹子头林冲，武功盖世，义薄云天，特来投效门下钻研武学。这位兄弟，区区小事又何必这么多礼呢？来，请坐。这位是我的好朋友陆谦。哎，名不见经传，不介绍也罢。这是我们裘氏传家之宝招禄宝刀。这把是招禄宝刀。此刀自冒水气，血不沾风，所以叫招禄。果然是把好刀。在下特持此宝刀作为见面之礼。哎，君子不夺人所好，这怎么可以呢？没关系，林教头，我来找你的时候盘缠已经画得差不多了，我现在没地方住。好，兄弟，你无处栖身，可以暂时住我家里啊。至于宝刀，我不能要。林教头，那你是答应收容我了？这样好了，林教头，这把刀就请你暂时替我保管。还有，我已经好几天没吃饭了。这位兄弟的个性跟我的义兄好像啊。你说我像花和尚鲁智深吗？真的。来，到偏殿来吃饭备饭。我像花和尚鲁智深啊。朱兄弟，来吧。大嫂，哎，走了一个鲁大哥，现在又来了一个裘兄弟。哎呦，林大哥，我还没站稳你就踢我了。哎。陆兄，请问前来教场有何指教？高太尉知道林兄得到招禄宝刀，命在下邀请林兄带招禄宝刀与高府之压日宝刀做个比较。等我收操以后，跟你一同前往。好。收操。太尉府气象万千，要不是陆兄带路，真会迷路呢。好，林兄，请稍待片刻，我进去通报一声。今天宝刀相会，一定大快人心。有劳陆兄通报。哎，彼此是兄弟的，这么客气干什么？有刺客！白虎堂乃军机重地，擅闯者要严办，
林冲，你知法犯法，带刀前来，分明是想刺杀本官，给我打！太尉，打！是谁带我来的？他该替我作证。本官以示公正，应你所求。来人，走！传陆谦。太尉，陆兄，今晚的事是你带我来跟太尉试刀的，希望你跟太尉解释一下。林冲，你怎么这么说啊？根本没这回事，你叫我怎么解释？陆谦，你林冲，陆谦整天跟我在一起，如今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你认不认罪？我懂了，人是你的人，物是死物，我绝不认罪。你还敢嘴硬？你不怕我杀你吗？哼，亮夜不敢。除了皇上说要杀就杀之外，你没有过开封府，没有供词，谁敢杀我？你们灭王法了吗？陆谦，好狠毒，我得罪你了吗？你要怪，只能怪既生瑜何生亮，你没有得罪我，不过你是挡我路的石头，又臭又硬。林冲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交错朋友，无话可说。根据大宋律例第47章，擅闯白虎堂者，众叛充军，带兵器闯入者，全家抄斩。来人，斩！住手！放了林冲！你知道你在跟谁说话？一只摇头摆尾的狗！你敢乱来？跟一只狗说话有何不敢？你既然敢不讲道理，你敢跟我讲道理吗？林冲带刀擅闯白虎堂，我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你凭什么要我放了他？是你有道理，还是我有道理？林冲还押，明日再审。是。别动，谁动我就杀谁。你敢目无王法？根据王法，就应该发配开封府查办。你心里想什么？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哼！你带兵擅闯白虎堂，不怕我在皇上面前告你一状？哼！我恨不得跟你一块去见皇上，不过我怕我会忍不住把你儿子高衙内的丑事说出来，恐怕三天三夜都说不完。难道你不怕我先斩后奏？怕者不来，来者不怕。谁是谁非，自有国法论处。来人，押解林冲到开封府。是。来人，护送林冲前往开封府。是。丞相，刺杀太尉之罪可望洗脱，不过擅闯白虎堂之罪确实难逃，我看免不了要充军啊。
君，我知道你的心里有很多话要跟我说，但是现在你什么都不用说。我只是不明白，你往日的英雄气概都到哪里去了。我希望你能够永远的记住，你的决定就是我的决定。虽然我这一次背叛充军，发配沧州，但是总算免了死罪，也可以借此机会脱离高俅的魔掌。你说的对，现在匈奴外犯，你发配边疆正好负起保家卫国之责。丞相，丞相，请起。林冲，你放心，我会尽力照顾你的妻子，但是你要答应我，一定要把握机会戴罪立功。有丞相的保证，林某当然放心。我答应你，我们一定会有机会携手并肩铲除奸党，重整朝纲。嗯。哎，好在有一片树林，要不然真的会给晒死的。对呀，找个地方休息一下吧。哎，我看就这里好了。好了。对，真热的。总教头，这里面还有点水，你喝吧。我们休息一会儿再上路。好，谢谢。我们，你死死一个，如果不杀你，他们会杀我们全家的。是啊，谁敢杀我兄弟？为了打那些狗贼，把你给忘了。哎呀，哎呀，你看看你这样子。好了好了，我们走。你，哼，王八蛋，他们用铁链把你给拴起来了。兄弟，你没事吧？大哥，你放心，我没事。哎呀，你看看你这副德行，你还说没事？来来，先坐下来。来，坐好，不要动啊。哎呀，兄弟，哼。啊！他们怎么把你脚弄成这个样子？你们这群短命鬼，全部给我爬过来！爬过来！不关我的事啊，是陆谦指使的。是啊，是啊，如果不杀总教头，我们全家都没命了。对对啊，我家里还有八个人呢，我们家还有几十口人。什么？还有我说吧！你们还手啊！还手啊！不要再打了。主谋是六千，跟他们几个没有关系。什么六千？我管他什么六千、七千、八千、九千、十千的。总而言之，你们去弄些水，把我兄弟脚弄干净。没有水啊？什么？没有水？没水，用你们的口水来舔干净。大哥，士可杀不可辱，你又何必为难他们几个呢？他们几个也能算是事吗？他们只是一群狗屎啊！你看看你的脚，
烂成这个样子，再不医的话就会断掉的。口水能够疗伤啊！如果你怕侮辱他们，我做兄弟的无所谓，我来帮你舔。哎，大哥，大哥，哎，大哥，不可以这样。好，你让他们舔，还是由我来舔，你做决定。你不说话了是不是？那由我来说了。哎，兄弟啊，先坐下啊！你们几个，过去，过去，赶紧，过去，小心的舔，听到没有？舔完之后呢？舔完之后干什么？啊！舔完之后啊，你们去砍些树枝，做一个轿子，抬我兄弟上路。哎，对，做个轿子，听到没有？是是是是。好，我告诉你们，你们好好抬，让我兄弟舒舒服服的。万一我的兄弟少了几根头发，我会跟你们一个个算账。听到没有？你听到没有啊？哦，有没有搞错啊？你们这群王八蛋，故意震掉我兄弟的头发啊！大哥，好，打死你！你不好好抬，你不好好抬，你不好，是不是？啊！不要打了，你这样打你的手也会疼嘛。哎，兄弟，你说的对啊。哼，我用鞋子打你们，你不好好抬啊！大哥，叫你们好好抬，你不好好抬，震掉我兄弟头发啊！好了，大哥啊，不要打了。哎呀，你不要劝我，我的火啊都已经快冒出来了，早打晚打都是打，不然的话我一拳就会把他们打死的。现在我答应你，轻轻打，轻轻打啊！打，好好抬，这就好好抬，听到没有？对了。大哥，你怎么知道遇难的事？梁山兄弟告诉我的。大哥，原来你真的干了。哎，梁山好汉啦！本来你做官啊，我也不逼你。现在你落难了，哎，可不可以考虑一下？不然你怎么找高俅报仇啊？再说，我已经跟山上兄弟保证，一定可以把你带上山。哎，诸侯是小，国家是大，我也答应过丞相大人戴罪立功的。是不是？原来都是梁山的好兄弟啊！梁山好汉，恭迎林大哥。兄弟，你看，林大哥是大英雄，我们本该千里接风，现在才来，真是失礼失礼。林某戴罪之身，绝不敢受此大礼。我们还要赶路呢，走吧。叫你们走，听到了没有？是不是又欠揍啊？哎，你不是说你兄弟答应了？你这个大哥怎么当的？我答应你们，我就一定会办好吧。哎，你们先回山上去了啊，先回去了，先回去了。你一定要办好，不然兄弟没得做了。大哥，我知道你是为我好。那当然了，是人各有志。以后如果你再提上梁山的事，你就不用送我了。哎呀，最多我以后不提就是了嘛。哎，抬快一点，抬那么慢，是不是又想挨揍啊？气死人了！大嫂吃药。谢谢。一定又梦到那该死的林冲了吧？省省吧，那个死鬼啊，已经在野猪里被我给宰了，现在一定被野猪吃的给光光了。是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了，老婆，爱你都来不及，怎么会骗你？哎呀，你好大胆，吃了我的软骨散，竟然还有力气打我！来人呐，把他衣服给扒掉！抓到了吧！今天晚上我们就好好的玩一玩。
我来啊！啊！什么人？乔武。大嫂，我们走，快点把他抓住，别让他跑了。啊！小心啊！不要打到我老婆啊！快点把我老婆抢回来！快把老婆抢回来！陆谦耶，陆谦你真是了不起，把我打死了王八蛋。老婆，这一次你惨了，你们快点把他衣服脱掉，我通通有赏。哎，想死啊？没那么简单。老婆，我杀死我老婆了，老婆。回府，少爷，少爷，老婆，少奶奶啊，快来人呐！真是没有天理啊，就这样把少奶奶打死了！这些混蛋呐，太过分了，太过分了呀！狗贼，站好，拿起金子来。大哥，哎，兄弟，兄弟，怎么样？大哥，真的有好官呢，他们以礼相待，不但免去我那一百大板的杀威棒，还派我看守粮仓，这不是很好吗？哎呦，兄弟啊，你活了几十年了，你怎么还是这么傻乎乎的？什么意思啊？哎，这可是你逼我说的，他们原来不准我说，可是我一定要说，他们送了很多红包，要不然你屁股老早开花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兄弟，我是不是又说错了？大哥，你还是快离开吧，要是被长官听到这些话就不好了。什么都不可以，连说话都不可以啊？干什么？没见过和尚？你看你看你看，你被弄成这个样子，我的心啊痛打得快痛出个鸟来了。好好一个将军被这样糟蹋，这没什么啊，我林冲现在还是好汉一条。什么？这就是你的做人道理啊？行不通的，论武功啊，我应该听你的；讲做人道理嘛，你就应该听我的。不如啊，我们现在就上。上什么？上楼梯，啊？启宗身上，太尉高俅欺君犯上，目。马上挑选高手，用我的亚日宝刀到沧州去，带林冲的人头回来见我。林冲武功盖世，在下怕力不从心。陆谦，你想要赏赐，可以跟我明说呀。大人知人善用，不必在下明言。好，事成之后，我保你做将军。谢大人。听到功名利禄，你的信心就十足了。陆谦，我总算没有看错你，你不但会等待机会，而且还会创造机会。那个裘武是你故意放走的，是不是？起来吧，你我共同携手，定可共创大业。不过你要是杀不了林冲，就不要回来见我。去吧。是。哎，兄弟，兄弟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天气凉了，多穿件衣服啊，否则你会感冒的。来来，丢了它，丢了它。哎，他不是叫你守粮仓吗？怎么叫你搬石头啊？哎呀，把衣服披上，否则你会感冒的。来来来，穿上穿上。哎呀，这什么规矩啊？多穿件衣服也犯法。你要冲我认识谁啊？长官，他是我一个路过的朋友。去，
你服刑其中，未经批准跟猪朋狗友聊天就是失职。军服不整就是犯法，本官要处罚你。在下一时鲁莽，甘愿受罚。我要罚你，罚你们老头！我的，你收了我们的红包，你还敢救我兄弟啊？我打死你！打死你！还敢不敢救我兄弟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跑，开着马鞍跑！救命！大哥，住手！大哥，住手啊！大哥，军令如山，就算我以前的部下犯了错，我一样会罚他们。你不要生气，我怕你咳嗽流血。好，我马上走，我马上走。我明天再来看你啊。长官，对不起啊，我打错你了，多多包涵。不敢不敢。我警告你，再敢整我兄弟，我就砍掉你脑袋。我马上走，杀你全家。那我明天再来了。不送不送了。这位长官，对不起啊，请你责罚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军法面前人人平等，一定要罚。那这样吧，本官就罚你站在操场上三天三夜不准吃东西。麻烦你告诉那个大和尚朋友啊，说是你自愿的，我也是身不由己啊。我先走了。趁机杀了他。哦，这是上面交代下来，小心看着。是。吃点东西吧，哎，你要不吃身体支持不住的。好好好，你不吃，我把东西放到这，爱吃不吃啊，我随便你了。哼，从来没看过这么倔的人。妻被害，大军前来，罪人求我。我把那批王八蛋杀得落花流水的，打得好过瘾啊！我好久没打这么开心了。哎，这个兄弟是谁啊？不要命的赶来叫你走啊，这么讲义气，一定是好兄弟好朋友，对不对？
对，他是好兄弟，好朋友。可是他擅闯军营，该杀。嗯，兄弟，你说什么？你是不是脑子有问题啊？国家不可一日无法，国无法则乱，国乱则民遭殃。导致有问题的是你，不是我。你也是擅闯军营，一样该杀。什么也该杀我？什么人？大哥，这可是我最后一次叫你了。以后我们各走各的，断袍寻衣。你这什么意思啊？你干什么？你是不是这几天站在站约了？跑一段，轻一圈。我林冲以后不再是你的兄弟，你也不是我的大哥。你，臭和尚，赶快离开军营，要不然我以军法处置你。兄弟，我这干什么？兄弟，你还真的你？你杀我，你没道理。天哪！大哥，对不起，做兄弟的应该有福同享，有祸我当。Ah!
开炮！让他去死，什么都讲王法，为了王法居然砍大哥，你说是不是由他去死啊？哎，你都点头说是了，他不把我当做哥哥，哎，我干嘛把他当做弟弟啊？管他去死，我懒得看懒得听，炸！哎，大家听着，就算林冲死无全尸，也要把他死人头给我提来，我要带回去给我爸爸当囚徒呀！笑一笑啊，啊啊！好好，走了走了。怒谦，我还以为你是英雄豪杰，会跟林冲决一死战，我会有一场好戏可以看，没想到你这么坏，早早派人把他给饿坏了，而且啊，又用大炮轰他。我老爸何必派你来，我来就行了。大丈夫做事为求目的不择手段，胜者为王，败者为寇。哼，林冲，看看你的德行，站都站不稳，你能把我怎么样啊？我要你全家死光光，你又能把我怎么样啊？我已经把你老婆玩过了，你能把我怎么样啊？哎呦，你老婆又白又滑，想起来我都想多玩几次。不过她死了，你又能把我怎么样啊？陆谦现在这里，你又能把我怎么样啊？我现在死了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他不帮我当做是大哥，我还是要当他是小弟啊。做兄弟啊，是一辈子的事情。弟弟做错了事，我这做大哥的就要负责教他，你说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样说啊？你点头了。可是他居然砍我，他跟我玩真的，如果就这样回去，我会很没有面子啊。你又点头了，你到底要我怎么做嘛？哎呀，你摇头了，那就是不要回去了。没错，我这样回去啊，我会很没有面子啊。我再问你一次啊，到底要不要回去啊？你摇头啊！你这个笨马，我干嘛要听你的？为兄弟，没有面子就没有面子。哎呀，大哥再怎么会让你死呢？来，喝口还魂酒。你坐这啊，让大哥去帮你杀死这些王八蛋。大哥，什么事？小心一点。我知道，路线很阴险的。我杀死你们这些王八蛋！长矛出击！你跑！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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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砍断我的手，不过我还有一双腿可以踢他。就算我的腿没有了，我就是用嘴咬也要咬死他。我要咬死他！你不要插手这件事。我要亲手杀了他，用他的心来下酒。小人。就别怪我圣之不武了，你不配讲武德。法是人定的，天是无眼的。天是有眼的。我帮你解刀。兄弟，你还站着干什么？赶快拿刀啊！你什么时候学会我那些流氓招数？
怎么样啊？哎呀，兄弟，这一次你一定要认错了。你看看，你害了街坊，害了朋友，现在把你老婆也害死了。好了，你什么都没有了，不如跟我上梁山去吧。我不上。上去嘛，你看看你的伤势这么重，一定要看大夫，山上的大夫不坏。我不上。那你留在这儿好了，我一个人走了。哎呀，你看看你伤得这么重，我一定要带你去看大夫啊！他妈的，谁叫我是和尚，慈悲为怀，我怎么能看你死在这儿？走吧。